没空。讲师帅就这样子一直注意他，他很帅啊。那个高兴好，我们赶快进行今天那个课程。那我先介绍一下老师啊，廖老师他在刚刚聊天，我是觉得印象很熟，很面熟。原来他之前早就来过我们学校了啊。是是是。这么多年来他还是一直站在我们资讯教育的这个尖端，真是非常的佩服。那因为我们老师就是除了研习去外面研习，大部分接触到最新的教学模式、科技啦、教学方法的机会比较少啦，所以我们要借助廖老师在这一个领域那么多年的一个经验。那希望我们在今天大家都有很好的丰富的收获啊，那我们就开始我们今天的课程。好好，谢谢谢谢。因为以前我有就应该有来过两到三次哈，所以也还算熟悉。好，那我们待会呢就是会请老师就进到我们这个OneNote平台。其实他除了现在老师用的这个标准的注册方式以外，也可以用什么访客的，因为其实像一般我有上那个协同教学哦，那一般像国小啦、国中、高中职，我大部分都会用访客的方式先把网站号建好，因为这样子他们就直接进去就好，不然还要请他们注册，比较麻烦。那这个翻转学习应该是大家其实常听到的一个概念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你要做这个，你还有一些工具，所以我们今天 OneNote 就是这种。就是翻转学习的工具哦，所以要让老师来稍微参考一下。我现在呢，所有的课程几乎大概95%以上，我都会放在这个平台，都放在这个平台，因为我会不同学校走来走去的，所以我的教材如果只放在单一学校里面，会变得非常麻烦，没有办法更新。就算你到处放，你都知道更新也是一大困扰。那以这样来讲的话，在 OneNote 它其实有它的特色，它没有提供太多的空间，空间都在哪里？都在云端硬碟上，就是您自己的云端硬碟上。所以呢，如果万一哪一天你真的不想用 OneNote 了，你不用搬家，因为资料就在你手上。好，所以你随时想不分享，你就把它下就好了。所以这个是它有它的优点哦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就带大家一起来看看。